你知道明天要去旅行吗？知道，我会跟公司请假的。你一定要带他一起去吗？这么开心啊！我能理解喜欢一个男人喜欢到发疯的感觉了。你在金浦机场下飞机吧，这是我给你的礼物。只有你活下来了吗？只有你吗？你也去死吧！你也去死！我爱的人最终都会离开我身边，所以我绝对不能爱任何人。张雨禾小姐，我们交往吧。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，上流爱情。